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海诺。我叫朵莉亚，你可以叫我朵朵。为什么每次上来都要被猫追啊？你一个人鱼族的大祭司，长这么大了还怕猫啊？你到底是来找你的人鱼之歌的，还是来捡破烂的？什么破烂呀？这可是我找到的线索。不是，哎，先把烟火机打开了。当心点儿，晚上可不能出错。好美啊！今晚的烟火大会，一起去看吧。只要你别乱跑。你的海螺连上我的命运之线，就算跑丢了我也能找到你。Thank you.
该用一生谱写这首歌。巨兽的代价是失去我们最珍贵的情感记忆。那个人是你，海诺，唱出人鱼之歌。我们之间所有的情感记忆都将消失。我不唱了，海诺，我不要忘了你。Thank you.
啦啦啦啦。